正大消息，來看國民黨的黨主席鄭麗文，今仔日到彰化，甲縣長參選人魏秉正鬥相挺。鄭麗文講，魏秉正就親像是龜甲兔仔咧走標的迄隻龜，一定會摕到最後的勝利。那民進黨的參選人陳素月是繼續親走市場。小挺國民黨彰化縣長參選人魏秉正，看國民黨主席鄭麗文入場就世界拍招呼，要來靠選民的心。短短7天來，第二屆拜訪彰化縣，鄭麗文這屆來到魏秉正的家鄉社頭徛台，因為提名魏秉正了後，一直傳出地方要換人的謠言，加上8月底縣選委會會受理參選登記，明顯就是要來消除換人的講法。大家小時候都有聽過龜兔賽跑的故事，對不對？龜雖然比較慢開始，但是一步一開，踏大是地領筋苦劍，最後走到終點的是烏龜。用龜兔走標的故事要來替魏秉正加油，不過想要佇咧彰化縣出脫，唔那魏秉正就要拍拼。彰化縣議長謝典林才點名彰化縣長王惠美輔選的力頭無遐強，傳出這個鄭麗文初三規工攏會點佇咧彰化，不過行程中間空一段時間，目的就是要甲王惠美來見面。你會跟王市長見面嗎？對這彰化縣黨部主委蕭景電表示無聽講，那國民黨抑擱佇咧整合當中，民進黨彰化縣長的參選人陳素月8月初1原來是拍拼嚟走市場。看陳素月摕家己的開線，看到選民就積極來博感情，邊個地縣議員洪定明、洪子超，離任鎮長的參選人吳聰明嘛，展現家母帶家仔的氣勢，透過空戰甲陸戰雙方面，繼續摕家己的縣長之路來拍拼。